这个男人被困荒岛，想做一碗炸酱面。男人想不一定得用面做，他摘了很多种类的草，然后捣碎倒上82年的河水，搅拌均匀捏在一起，做出来干干巴巴的。男人想要放弃了，晚上先吃烤鱼吧。男人后悔以前没吃炸酱面，觉得自己蠢，伤心的大哭出来。男人没有放弃继续做，他放弃了，要拆开调料包，但还是没拆开。中午睡觉，鸟在房顶拉屎，男人突然想到了什么，他看着小鸟，挖了一坨鸟屎，抹开看了看，想到鸟吃粮食，如果消化不良就一定有种子。于是男人开心的铲屎，他开垦了一片田地，渴了喝口大自然的水，有汗流下来收集起来。他自制了一双合脚的鞋子，自信心拉满，吹吹口哨。男人把地种得井井有条，做了一个稻草人，防止鸟破坏。每天看着心心念念的袋子。3个月后转瞬即逝，男人生活变得更滋润了，悠闲的养养小鱼，做一做瑜伽，早上再晨练2下。现在爬树已经游刃有余，拿上一个蛋煎个荷包蛋，再泡上一杯热茶，再给烤好的小鱼上点汗，小日子过得很惬意。他在丛林中购物，看到个奇异现象，转头一看是个玻璃瓶，男人一脚踹下来，里面有一张白纸，里面只有个单词你好。他曾经也写过你好，这意味着有人一直看他。他赶紧穿上裤子。这天他发现玉米长高了，还结了果实，男人太开心了，努力总算没有白费。岛上这天来个小哥，男人躲了起来，原来小哥是来送外卖的，送的是男人心心念念的炸酱面，有普通的、洋葱的，还有海鲜的，外加一盘小吃。男人猜是笔友送的，但男人把外卖退了，炸酱面是他的希望，不希望得到怜悯和施舍。隔天他收到了笔友的漂流瓶，写着对不起。在男人的精心耕作下，男人收获了果实，有黄瓜、大豆、玉米、辣椒。男人把玉米剥下来，捣碎成面粉，倒些水揉成面团，用笔友的酒瓶当擀面杖，再用铁盖切成面条，在沸水中下面条，捞出后加入珍藏的调料包，一碗野人款豪华炸酱面制成，用筷子搅拌均匀，炸酱面拌匀才吃起来香。历尽千辛万苦，终于吃上了，男人忍不住感动的落泪。他一生都很失败，这次他做成了这么伟大的事情，而这时他的笔友摸着他的照片，为他感到高兴。